Good morning， 今天是星期天。我今天呢要记录一个伪单身的生活。我今天有许多好玩的事情已经计划要做。然后通常我们星期天早上就会去教会，但是因为他早上不在，所以我们要改成去晚上的那一堂的教会。我们现在呢在我家的厕所，然后呢我要化妆，因为我要秀给你们看我这个新技巧，然后我觉得效果还蛮不错，所以要跟你们分享。And so let me show you how I do this. 我们今天所需要用的东西呢，包括 CC cream、sponge 粉底、Hoola bronzer、Wet n Wild highlighting powder。我之前用的这个化妆的 routine 呢，我喜欢的原因是因为很简单。Anyways，OK， 我喜欢用我的 Real Technique Beauty Sponge， 然后呢把它弄湿，然后呢给它这样子点上去。这个 CC cream 它是比较属于液体的，所以你需要用一个粉底的粉的东西把它盖住，这样子还比较不会掉妆。OK， 那差不多的呵，这是我新的步骤啊。之前呢我就已经会 contour 就基本上就是说让你一部分的脸啊，就是颜色会比较暗一点，感觉好像是好像是阴影，然后就会让你的脸有雕塑你脸的形状的那种感觉。这个肩胛骨就是这个 cheekbone 下面呢，然后就把它雕塑一下，这样的话你就会觉得说这边好像比较陷下去的感觉，你的脸会比较有形状。OK， 唯一新的步骤就是我喜欢在眼睛这个部分呢弄一下，也是加深。Wet n Wild highlighter 是比较深色的，所以呢我只是把它拿来当有点类似腮红，把它弄到腮红这一部分。那再来呢，我要用比较浅一点的 highlighter， 把你的那个 cheekbone 呢提高的那种感觉。中间要看清楚话，不能看。拿你的 highlighter， 刚刚我这个比较亮的这个 highlighter， 就是要比较浅色一点的 highlighter， 然后放在你的眉毛正下方这边，拿那个小小的笔，然后一点点就好了。让它呢有一种眉毛提高，眼皮比较不会这么重的感觉。所以呢画完就是这样子，在厕所灯光比较没有那么好，所以看不太出来。但是你看我现在在自然的灯光下面，就可以真的看得出来颜色的不同啊，还有我肤色的比较均匀啊，然后就是脸的形状比较雕塑一点。Anyway, so now 现在就是需要煮饭的吸干，需要赶快把肉准备好，因为我们要用慢煮锅，所以可能要煮个差不多6到8个小时之类的吧，看肉多大块。所以我来告诉你如何做这个墨西哥式的肉。Alright， 煮墨西哥肉呢，所需要的道具包括猪肉。猪肉呢需要买的部分是猪肩膀 ，so pork shoulder。需要一个慢煮锅，非常多的墨西哥辣椒，还有很多个蒜头。煮这个呢，真的是非常简单。如果你们没有慢煮锅的话，没有关系，你就是小火给它慢慢的做，慢慢的炖。我先把我的墨西哥辣椒洗干净，把墨西哥辣椒切很小。再来呢，我们要来切我们的蒜头差不多一样，也是把它切得碎碎的。我们今天先切6瓣的蒜头，压扁，然后它的皮就会跟它的身体分开。OK， that is that。所以呢，配料基本上就是这样。哦，对，我忘记了，盐，把它倒到这个调味碗里面。多少盐呢？依照个人喜好。我的盐呢是放比较多一点，因为呢，基本上我们所要吃的这一道 burrito 所有的味道，大部分都是从这块肉
就是肉来完成的，所以呢肉我喜欢比较咸一点，这样子的话其他就不需要加盐。再来我们要用的是胡椒，调味完就是这样子完成啦。把你的慢煮锅给拿出来。我刚刚以为我有录，但是结果发现没有录，所以我需要重新录一次。但是我已经肉放进去了，所以不换都是我用跟你们讲解的。所以我是直接把刚刚的调味料先铺在锅子的底部，然后呢把肉直接放在那个酱料上，然后把剩下的那个调味给它倒进去，把锅子盖上。如果你是要时间比较短一点的话，你可以用 high， 然后煮个差不多4个小时左右。low 的话可能要6个小时到8个小时左右。我暂时就是做到这样子结束。等一下呢，我再秀给你看结果如何。肉准备好了，所以现在呢就是要来准备录影。今天呢，我们要录2个影片，我有4个计划可以来选择。I'm thinking， 今天呢，我们来做一个是 Mom and Dad Workout，No Equipment Small Space Tabata， 然后我需要把每个动作呢写在我的白板上面，这样子的话呢，在做运动的时候，你就可以看小抄，知道下个动作要做什么。看到了吗？哎呦，那谁做呢？我觉得可能需要把它杀死因为等一下在运动的话，如果躺在地上，然后坐在它身上的话，它还不是一样会死掉，然后它全身的汁就会粘到我的屁股上。哇！刚刚把蜘蛛杀掉了，那只蜘蛛有一种小小的肥胖的感觉，所以我把它捏死的时候有种爆浆的感觉。哇！今天运动非常困难，做到一半的时候，我差点就是想要放弃。Okay, you're gonna go straight. Straight. Is that a selfie camera? Yep. That's pretty cool. Okay, guys, this is Laura. It's my friend from school. We're gonna go to lunch together, and we're gonna have ramen for lunch, and we shall see what happens. So we're going to this place called Ramen Man. Well, I'm excited to try this ramen place. Okay, here we are. Ramen Man. Chicken broth. Type. What do I want? That's awesome. So, we did not film during our eating because we ran into a little bit of trouble. We got our food after an hour of waiting. They had this whole back room that's empty and it wasn't even full. And they had us wait outside. And then we sat and then we ordered, like shortly after the other 2 people ordered. And then they got their food, they finished their food. This family came in, they ordered their food, they got their food. This guy came in, he ordered his food and got his food and we didn't get anything. And then so we were really contemplating like leaving and walking out. But then the food that came was even the wrong order. Alright, I am home. And 为什么要说英文呢？我2017年开始呢，就决定说每个星期天就是一定要把家里整理干净，这样子呢才可以有一个干干净净的 new beginning on Monday。怎么没有按呢？是怎样？太大声了。So， 现在时间下午快要4点了。Oh man, what do I want to do? Oh, I know. 当然。
and let's make some scones.当当当当，所以呢，它们每一颗长得这个样子，看起来还 OK。我想说，我们现在可以去，我要去骑脚踏车，因为小莫刚昨天把我那个脚踏车的踏板装上去，所以现在呢，我可以把我穿我的脚踏车鞋把它卡进去这边，然后他也帮我把那个脚踏板装到我的脚踏车鞋上，所以就是说鞋子就会卡在脚踏板上。See you later. That was a very good bike ride. 骑了差不多40分钟有吧？Let's take a look at the meat. Look at that deliciousness. 我们来试吃一口。你看哦，一剥就散了，哇，好嫩好嫩的感觉啊！ So good. 再来呢，我们来做 pico de gallo。Pico is done. And then 我们需要的另外一个料理呢 ，fire roasted corn 煮一锅饭。